看看新闻网。11月21号呢，周杰伦在香港的第二场摩天轮演唱会温情开唱了。听名字摩天轮，就是所有的港剧里面就是偶像剧爱情桥段必备的一个重要道具摩天轮。所以在这次摩天轮演唱会上，周董也不仅仅就是有他年轻时候的那种耍帅啊、玩酷啊、才华横溢啊，也要弄点这种小浪漫的感觉。没错，因为之前的一场呢，我们都期待说会不会在那个演唱会上会有求婚的桥段，结果让很多人都失望了。但是这一场虽然没有那么的就是达到我们的预期，但是有点准求婚的意思了。对，因为呢现场他有请到了一个重量级的嘉宾嘛，就是我们的歌神张学友，而且借他的歌献爱，哎，对，献爱。然后小女友又在，哎，这应该算是准新娘，对，周太太，对，坐在现场，然后感受到那一份甜蜜。现场所有的人只能用两个字来形容，就是醉了。歌声来听我的演唱会，当杰伦弹着钢琴唱起他来听我的演唱会，还用心良苦地改编了歌词，才彻底暴露了张学友的存在。而当镜头终于搜索到歌神的时候，他正一脸陶醉地振臂欢呼，想必现场的歌迷也是瞬间值回票价路。其实真的很感动，学友哥来看我的演唱会。从开始写歌的时候就是受到学友哥的影响，所以真的谢谢你，我才可以在这个台上开演唱会给香港的各位朋友。当然这首改编版的他来听我的演唱会，除了向歌神致敬之外，最最重要的目的当然还是秀恩爱啦。歌神的娶了老婆也有小孩，我很多歌迷也都生了小孩，嘿嘿，这露骨的表白恐怕藏匿在台下的昆凌心都要甜化了吧。这么多重要的人物都悉数到场，难怪这场演唱会周董格外春风满面，一向酷酷的他竟然向全香港的女生们说起了甜言蜜语。这首歌送给香港的可爱女人。娱乐新天地，这甜蜜真的是没有尽头啊！综合报道。我觉得张学友那首歌，就他来听我演唱会，向来是那种很容易把人听哭的歌。但是他说了，就是在哪里开演唱会，他就可以把那个地域的女生都称之为他当时可爱女人的一个雏形。但如果你作为粉丝坐在下面对号入座，那一刻就很甜蜜。对，那一刻也有要哭的冲动。